下哦，就是有没有今天是第一次来遮舞的？有的话举个手让我知道好吗？就是今天第一次来哲学星期五的，好，还是有。那我还是大概讲一下哲学星期五在做什么。就是哲学星期五是由一群志工所组成出来的一个团队。那我们每个礼拜五都会在这样一个室内空间里面去谈一些公共议题。那我们谈什么东西？我们可能谈一些在地的议题。我们谈过台中的违章工厂，或者是我们上礼拜有谈过在大肚山中科扩厂的事情。那我们会去谈一些社会上有争议或者是关注的事情。我们谈过性别的平权，我们也谈过所谓的死刑的存废，就是怎样，就是这些具有公共性的议题，其实都可以拿来哲学星期五进行我们的讨论。那为什么我们会坚持这样子哲学星期五的运作，是因为我们希望我们能建构一个平台，我们有一个这样的平台可以让大家讨论跟对话。因为在我们以前成长的过程中，我们太容易只去要求一个答案，可是我们没有这样子讨论的过程。所以我们希望哲学星期五可以提供一个平台，然后可以让大家去关心去讨论我们社会上这些所谓的公共议题。我们可以借由这样不断的讨论，然后可以有一些共识，我们可以学习怎么去关心这个社会，怎么去关心这个国家。所以在哲学星期五有个很大的特色，就是虽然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请不同的讲者来讲不同的议题，但是在哲学星期五里面，其实最大的主角，最重要的主角，其实在台下的各位，就是哲学星期五的观众，哲学星期五的群众，其实才是这一场的主角。所以我们也会希望，不管是讲者还是各位听众在发表想法的时候，不要引经据典，因为引经据典很容易据点别人。你谈一些因为我们希望我们可以用很简单的对话去了解这些可能大家觉得很困难的议题，但是我们希望在对话的过程中，我们可以用简单的对话让更多人一起去了解去关心这些议题。所以我们也不是说你不可以讲很专业的东西，而是你讲了一个可能很深奥的一个名词，或是很学术的东西，你可以用简单明了的词，然后去解释它，让更多人可以了解。这个就是哲学星期五。那我刚才有说哲学星期五是由一群志工所组成的，所以我们大家在荧幕上面看到 banner， 或者是在后面有人在负责拍照录影，其实这些都是志工，都没有任何的酬劳，所以有这个一炷香。对，因为我们每个礼拜的讲者，如果他是从台北或是从台南，如果他从比较远的地方来到我们台中哲学星期五，我们会补贴他一些车票钱。那大家的挹注其实就是对于哲学星期五很大的一个鼓励跟支持。那这边也有在义卖的书《源于人生》，对，一本是250。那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其实在会后可以来翻一翻，那可以把它带走。对，他钱要记得放进去。对，那我们今天要讲的其实是在讲课纲。我们从几个过去一段时间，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高中生、很多高中的同学这样站出来，去质疑教育部推的这样子一个很有问题的课纲。那我们等一下自介的时候，对，我刚才有讲说哲学星期五最大的主角其实是坐在台下的各位，所以哲学星期五的特色就是我们都要自我介绍。那我们等一下自介的时候，大家可以说你从哪里来，如果你是高中生的话，你可以很大声的说出你是哪个学校的同学，那顺便谈谈你对于课纲有怎样的想法，或者是你对于中区的这样的这些学生苹果树公社，或者是他们之后组的这样的一个平台，他们
怎么运作，或者是他们未来想做什么。如果你有一些好奇的地方，你可以先提出来，那我们讲者会在讨论的过程中去分享，去先回答大家的问题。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的自荐时间就是控制在每个人30秒，很短哦，很短哦，大家要把握，不然会按铃的。那筹备开始。大家好，我是陈哲翰。经过这课纲这件事情之后，让我知道说，哦，原来我以前读了王永庆的一些东西，才知道是都是胡乱的。啊，不过我觉得你们蛮有理想，就是出来讲这件事情，所以就是一轮应该是历史老师了，他应该要把它还原，可能大家再多带几本笔记抄那个课本以外的东西，谢谢。我是台中女中2016学生，然后是雅族的同班同学，然后我现在是哲文志工，然后雅族加油团，好，谢谢。那你想当志工吗？哦，你也是志工，哦，好，快。大家好，我叫曾云达，我是台中教育大学的学生，然后我对这种国民政府余毒很有兴趣，有兴趣就是想了解，还是就是想要了解，然后去把它弄好，推倒就对了，对，推倒。大家好，我叫郭立，然后我是台中的，目前在平地，谢谢。大家好，我是张瑞全，我是想改容空间的负责人，我也曾经是高中生，台中一中，我曾经因为吴先生的关系非常以台中一中为耻，但是因为现在看到各位一中生，我引以为荣，我非常高兴有这么多很棒的一中生，我很高兴当你们的学长，当然你们的成就比我大，所以我也很在此也很想要提供一个讯息，就是如果你们这些高中生朋友，你们如果有需要未来要讨论这个关于课纲的事情哦，任何也不一定课纲了哦，社运的哦，你想要参与社运社会的改造，欢迎你们来想想，我很乐意提供免费的空间给你们使用 ，OK， 大家加油 ，OK， 高中生的福利哦，如果有需要，等一下可以去询问一下。大家好，我是想想的女服务生。然后我以前是高中老师，然后我觉得就是高中生要知道自己到底学了些什么很重要，所以大家加油，嗯。大家好，我是台中教育大学的学生，然后对这议题很有兴趣，所以想要听听。大家好，我是市立大理高中的学生，然后今天刚好有空，所以就来听哲武。大家好，我是陈丽妮，我是逢甲大学的学生，因为才刚毕业，所以我想听听看学弟妹对这件事情的看法。大家好，我是王敏，然后我现在其实是在美国念书，所以刚刚好有空回来，然后我就想说来哲武看看，然后我以前是中女中的学生，所以想来看一下学妹到底在干什么这样子。大家好，我是中女中高二学生，那同时我们这三个也是公司的成员，然后就今天来 cover 加凯一下。大家好，我是洪兆生，那我也是台中女中学生，那今天也是冲着加凯的面子来。大家好，我是甘蔗，台中一中高二的学生。大家好，我是赵建博，然后我来自惠文高中，然后我想要来这里学到一些关于思辨的，因为身为一个高中生，就有一些自己的想法思考，所以我想要来这里听看大家的声音。大家好，我是台中一中徐雪芳。我觉得教育是一种潜移默化的过程。那如果今天我是下一届的学生，然后我接受这种洗脑的课纲，那我其实自己也不会感觉到，我就是考什么就学什么了，然后对历史就会越来越淡，就像白色恐怖这件事情一样。对，所以我觉得这是大家必须关注的。谢谢。好，这位你可以讲40秒，因为我也是文化的学长。学长好。就是我是文华高二学生，我叫陈瑞辰，然后代表算是代表文华的反黑箱课堂小组来
就是看就是找寻不想什么行动的，然后我觉得说高中生可以做的 不仅仅只是转型在课业，我们更应该专注在就是我们这个国家在发生什么事情这样子。谢谢。大家好，我叫戴宏佑，我是教育大学的学生。我现在是大一，我想来看看我高中到底被洗脑了多少。大家好，我是台中教育大学龚玉豪，因为我对这个高职很有兴趣，所以我来听看看。我是台中教育大学的学生。大家好，我是台中教育大学，我是对这个课纲这样的微调、微调，所谓的微调有点兴趣，对吧？我是刚毕业的新大附中的高三的学生，因为我朋友也有推动这个反课纲的理念，所以我想要来听看，就是这个课纲它就是到底怎么大家去讨论它，然后去反思说为什么会像课纲大家这么多人去推，就是反对，那我想要听看这个过程。后面。各位你好，大家好，我叫李成金啊，我是台中市一个小市民啊。那我以前历史非常不好，所以我今天来是来弥补一下我历史怎么样，对，然后顺便听一下这个我讲课纲什么东西。大家好，我就是吴世宇。然后读台湾大学，然后最近开始就是关心一些社会时事这样，然后来原因是想要了解就是这个事情就是比较深入这样。大家好，我叫林嘉欣，我一样是台湾科技大学的。大家好，我是一元，是东海大学的学生，谢谢。大家好，我是张英杰，我今天第一次来到这个星期五，之前就有在网上就发了一些，可是就还没有来过，那今天就想来看一下这边跟。听一下关于课纲的这些知识跟大家的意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来自埔里暨南埔里国立暨南国际大学附属高级中学2年级的生。然后，因为我目前在学校也有推动反课纲的行动，所以希望过来这里听看大家论述还有不同的观点，谢谢。你们是刚从南投埔里来的吗？大家好，我也是国立暨南国际大学附属高级中学的学生。你有看小抄吗？就是因为最近课纲的事情，有在网上面看到一些相关的议题，然后是来这边了解一下课纲的一些，就听大家说吧，谢谢。大家好，我是邱雨婷，然后我是出社会第二年，然后就是想说来这边了解一下。就是最近发生的事情。大家好，我是陈宇轩，然后我是小明中国三的学生，然后因为我们学校不太会谈这种事情，所以今天刚毕业就想说来听听看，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林文光，我是威格高级中学的学生，因为学校只有我一个人在推，所以我也想要来做了解一下。大家好，我是。我是社会人士，然后我来关心学生的大事，谢谢。大家好，我是来自台中女子高级监狱的学生，然后，因为我对司华的演唱会没有参加到，感到非常遗憾，所以来想来听一下。大家好，我也是台中女中一年级的学生，然后就是一开始也有在关心这个黑箱课纲回头的行动，然后也是今天在这里支持学长学姐。我是台中女中206的戴云，然后大竹加油。我也是台中女中206的黄玉文，然后就是因为我之前对这个议题还蛮有兴趣，可是就没有很了解，所以想来听听看，然后顺便当雅竹加油团。大家好，我是十年前的台中女中学生，那我想知道呢。微调跟微积分对高中生来的比较困难，是一个很深奥的问题。我也是一样，是十年前的高中生。那我想要来这边听听看，站在第一线的你们，对于这件事情到底有什么样的想法，这样子。然后我是第一次来泽武这个地方。
幕后推手就是我隔壁这位。哦，其实我只有来第二次而已。哎，我也是一中学长，他那个两年前在一中工作过，对，在学生中心，他有跟校长他们交过手啊，觉得有点硬啊，对吧、啊？有点黑，有点硬，大概是这样。大家好。我是中区区长嘛，我这今天是用家长嘛，家长的身份啊，不是以区长的身份啊。然后另外有个身份是，我要为我们老师平反。我们国中的老师，我念算是国中的时候，我们国中的老师是白色恐怖的受难者，他很多原因，你看到是他，这个是四六事件的事。在师大四六事件的一些案子，他里面在里面，他在戒严的时候都不敢讲出来，可是，在戒严以后，他能在同学会的时候就坦坦而坦出来。是我在那时候在国中的时候就有戒严没有话，可是相对的民主的话，这个部分可以抹灭掉吗？我们老师拿到便利赔偿以后，到后来现在要在整个课纲全部抹灭掉。他在绿岛关了11年，这个部分你们抹灭掉吗？所以我觉得一个课纲是要给一个历史一个顺序，大家不是讲哦，你到国民政府来怎样，你还是要一个检讨的部分哦。还有一些受难者，你什么不见的哦？我今天是基于是在一个老师的平反，对我们老师平反，希望把这个东西再应该要留下来，不然呢，我觉得我们老师。他们教我们，他在平常的教都不敢讲，戒严的时候，只有在我们解严后的同学会以后才看到他做到的遭遇。其实这个部分本来就是要留在历史做一个借鉴，不是这样抹灭掉。谢谢。大家好，我是台中高一大学的学生，我之前也是台中一中公文跟部分高中毕业。啊，因为我都没有上课，所以我没有被洗脑，但我现在。大家好，我是也是台中教育大学学生，对这个议题有兴趣，但是还不够了解，希望今天借由这机会来更深入了解。还有刚进来的朋友没有自介到的吗？哦，这边有，陆老师。我是台中女中的学生，我叫张慧文，也是台中哲学系去我自工。只是在这星期三的时候，我们在学校就有办一场关于反课纲的说明会，然后就是反应其实还蛮热烈的。然后，如果你问一个高中生为什么反天下课纲，因为我不希望我们的课纲是被洗脑过的。那你问高中生为什么站出来？如果是我的话，我会告诉你，因为我不容许自己成为一个不知道自己在学什么的高中生。谢谢。谢谢。那还有。大家好，我叫谢谢，区长好。那我的年纪大概是你们的两倍啦。那我从来都是一个很爱反抗的小孩子，现在看到你们这样子，只想说太棒了，谢谢。大家好，我是于晨，是哲学系我的志工。那我觉得哲舞台中的特色就是，高中生的参与度非常高。那今天真的是。挤得很满啦，就都是高中生，对，然后就蛮开心的，对，然后我觉得在这个土地上的台湾人，不管是你身份是什么，年纪多大，都可以为自己的事情做一些争取，谢谢。大家好，我是信龙，我也是哲舞志工的一员，然后我是台中一中57届的校友，我是在这个。我想一下，1993年到1996年就读台中一中。那我在进入高中以前，我是以前是读所谓洗脑版本的史地教材长大的。然后其实我如果不是因为当年进入台中一中有一些特殊的机缘，我可能不会受到一些启蒙，很重要的启蒙。所以，将近20年后的今天，我看到说这个课纲微调的事情，真的也是觉得说，无论如何一定要想办法阻挡它。谢谢。
大家好，我叫黄小奈，我是现职的国小老师。然后感觉大家今天都要讲自己毕业于哪个高中。我毕业于彰化女中，我是彰化人，然后我现在是台中的媳妇。那去年的时候，就因为我的正职是老师，那是个兼职的社运工作者。我去年跟一群很好的伙伴搞了一个罢免，我们是台中全面罢免协会，罢免台中市西屯跟南屯区的立委蔡景龙。那虽然我们在第二阶段就是没有成功，但是我觉得跟伙伴一起拼斗的经验，我觉得很好。那个我也是想说，接下来因为我们全面罢免协会的粉丝页也是非常支持，每位高中生的战斗。那因为我自己是现职老师嘛，所以其实我会觉得说，有时候在街头现场，因为我从大埔事件就是拆迁事件开始上街头，有时候我就会想说，街头跟教育的距离怎么会那么遥远？就街头与教室之间，我每次有时候下完街头，隔天回到学校，比如说我去国民党党部前面丢鞋子的时候，然后隔天回到教室的时候，我觉得哇，恍如隔世等等，对，然后我就会想说，那我第一次有一个议题是这么接近我的教育现场啊，虽然我是一个国家老师，对，那我会觉得说太好了，感谢台独教父马政府，他让公民们上街头的那个年龄一直往下修，希望明年不要是我带我的小学生们可以上街头，谢谢大家。我很期待。自我介绍吧，我是台中一中高二的学生，然后我对台湾的经济跟教育非常的有兴趣，而且一直在关心。那这次课纲问题虽然说是微调，但是影响台湾教育是非常大的。对，我今天想过来听听看讲者是对这个反洗脑课纲是有什么样的看法？谢。大家好，我是那个周的志工陈汉，然后我是负责网络直播的，谢谢。大家好，我是叫西河，这是我第一次参加哲舞，我是比较选择性看题目来参加的。然后我本身是比较跑那个共同盟，然后到现在的自由台湾，还有那个机车椅的相关活动。不过因为这次我觉得这种黑箱教纲这个算是觉得跟跑那个比较接近，所以我又过来了。谢谢。大家好，我是来自香港的孔雀，就是好棒的实习店长。我是在香港大学读新闻系的，就一直在好棒看到这边的题目，那现在就可以真的过来参加了，谢谢。大家好，我是现在是中兴大学学生，然后就是因为从小就听爸爸妈妈他们课本里面的东西，就是可能会以大陆的实地为重，然后我自己高中的时候觉得其实我们台湾历史部分其实教的还是不够，那大学我发现我对日本历史不了解，其实很少，就还要再继续查资料，然后没想到现在竟然要走回头路，我觉得很不可思议，然后我想要听听看就是在第一线的高中生的想法，然后可以请问一下就是资料还有做吗？资料有，后面还有，你等一下传下去。自我介绍。嗨，大家好，我是树。我不是高中生。然后，就是之前有跟一些人讨论过，就是台湾的高中生参与社会运动的那个频率，还有。就是相较香港比起来好像会少一点，但是这次那个就是反洗脑课纲，就看到很多高中生就站出来，就觉得蛮惊讶的，然后就想来了解一下，就是关于现在这个反洗脑课纲的运动进行到大概怎么样？谢谢。好，刚好自我介绍。叫谢医生，然后你麦克风我开吗？大家好，我的名字叫谢医生，然后要介绍什么？
就是你是学生吗？还是你在工作？我刚毕业，然后在等工，就是等开始工作。那你是今天是因为这个题目来的吗？还是对，你是特别来听这个题目？对。好，那你对于这样的题目为什么会想来？因为教育很重要。教育很重要，孩子的教育不能等。对。好，谢谢。好，谢谢。还有，好，这边来。帮我们先讲。大家好，我叫叶阿水，我是天然礼拜五的叶阿水工。我真荣幸，一中五的青是从明年咧，一中因的校庆是伫遐那边的行动，我都有参与着，我嘛有去到。吼，一路来，甲我因一路一场，我拢有去到感受。这是我感觉是我的荣幸啦，啊，大家加油！大家好，我是大家好，我是中国大家的学生，我叫李淑蕊。今仔我拄只只下课啊，拄只特别入关的，来帮高中生站一下子，好，多谢。那还有人没有自介到吗？好，那我们就把时间交给今天的主持人燕琪老师。大家好，就是很开心，因为看到这么多人。我是现职的高中老师，这样。然后其实这一个礼拜啊，可能非常重要，有两条新闻嘛。那这两条新闻，各位如果在新闻就是节目上看到的话，一个应该就是跟踪狂嘛。然后第二个就是到底实心柱跟空心菜，然后但是其实。撇开这两个，立文我要说什么啊？那其实除了这两个以外，如果大家有在用那个脸书的话，其实就会知道还有就是韩国的劳工就来抗议有风雨的事情，跟就是反黑箱洗脑课纲这两件事啊。而反黑箱洗脑课纲这一件事情之所以很就是在突然间引爆出来，其实应该说要到去年初就二月的时候。当教育部就是公布一个微调课纲，那件事情就是让所有我们现职的老师，或者是不管是教授团体啊，或者是各种的那个 NGO 就是公民组织，大家都有跳出来。但是无论就是所谓的大人就喊得多大声，抗议的多激烈，但教育部就是跟你说我不管啊，我就是八月要上路。那可是很奇妙的事情发生了，就是当5月1号，就是中一中，他在他们校庆上面就开了所谓的第一枪，然后教育部也说哦，那只有这一枪啊，然后嘞，好，然后于是你就看到在上礼拜的时候，5月29号，就开了就中部的反黑箱课纲的分区会议。那在这一件事情就上了新闻版面之后，居然到6月3号就有227所，那是4天嘞，从1所到227所，就是全国各地的高中生，包含国中生，他们都加入了反黑箱洗脑课纲的这个运动里头。那这才4天，所以其实如果是去年，大人们在呼喊，教育部不管，但是在5月29号4天，教育部就出来讲话，说：“哎，没有啦，我们吼就新旧课纲并行，好，然后甚至啊还说要来开说明会。”那大家可能也都知道，5月29号，就是礼拜二的时候，有在中中嘛，好，那这一个活动啊，反而就激起了大家更多的注意。那也许就是我们会比较想要知道说，这些高中生你们真的很有事吗？就是放着把妹啊，或社团不管，或者是 low 啊，那个你就离开了什么？这是什么？或者是有一些，就是明明不是要学测了吗？这样啊，就是有的是高二升高三，就你们怎么了？就不好好读书？那大人们对他们有一种，就是这种很奇妙的想象。好，所以其实我觉得今天主要是借由就是高中生，就包含就是嘉凯，然后跟雅竹这两位来跟我们谈就是黑箱的洗脑课纲。那其实作为第一线的教师，我很多人其实会说，如果你是真的有料的话，那你就不用管那个课纲嘛。那说实在，我自己也没有在用课本，因为我们只是遵照教育目标给托付给我们的，然后跟课纲给我们的，我们自己再去加入我们自己所想要传达给学生的，就包含社会的议题。但是其实有一个危险是，
我自己是没如果是民国86年以后才上国中的，你们才有台湾史，就86年之前的你没有啊。所以其实你们很相信你们的历史老师的话，我们都是在大学才学到台湾史的。那如果出了学校之后，我们进到学校任教，在经验还没有那么充足的状况之下，你能做的是什么？哦，我就是照着课纲教。至于对不对，哦，抱歉，我可能没有那个时间去做补充了。所以其实很危险的是，你们把你们要学习的东西托付给了老师，而万一这个老师没有补充的话呢，那你就被洗脑而不自知。好啊，如果还有更多的问题的话，我们等一下 Q&A 的时候，就是大家可以一起来讨论。但这一件事情，就是当中学生站出来的时候，其实大家可以很清楚知道一件事情。这件事情就是说，社会的变革其实需要大多数的人民的支持。如果人民不支持的话，你其实就无法通过。那无法通过，就无法代表充分的民意。在反黑箱洗脑课纲，就是一个民意。好，而至于为什么这个世代跟我们这个世代的断裂是怎么了？为什么他们不好好读书？因为大家就会觉得，哎，你想象中的历史教育是不是就是什么圈起来划线这会考，然后不然就是背多根嘛？好，然后大家觉得啊，这就背一背啊，吼，这样大家会认为就是历史对你的经验大概是这样。那可是显然跟新的世代是不相同，又或者是说中华民国颂。如果知道这个的话，有就是86年之前我们的课本，什么青海的草原一眼看不完，喜马拉雅山峰峰相连到天边，就是那就是中华民国颂啊。所以你们在生气什么？就是如果说中华民国的最高峰是喜马拉雅山的珠穆朗玛峰，你们在生气什么？那当我在讲这件事情的时候，也可以请各位去想一件事情，就是如果你历史还有一点点印象的话，那请问一下，在中世纪的时候，大家会认为地球绕着太阳转，还是太阳绕着地球转？你看就没有记啊，对不对？应该在中世纪的时候，就是太阳绕着地球转嘛。可是随着宗教改革或者是科学革命，地球绕着太阳转。但是会不会有人跳出来说，哎，不行，你要支持，你要尊重我啊，这是多元啊，我不管，你就是要写，就是太阳绕着地球转。为什么？就是我留这个问题可以给大家想一想，就是为什么王小波举手说你们都霸凌我的时候，请各位可以留这个问题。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想请就是同学们来介绍一下，就是为什么他们要反黑箱洗脑课纲，跟他们自己跟他们的学校到底是怎么运作的，这样。